2024年大联盟的新球季，大谷翔平与洛杉矶道奇队签下10年7亿美元约新台币220亿元的天价合约，也不止大谷，接着通通人葛拉斯诺的5年1亿3600万，三本游生的12年3亿2500万，光这三个人就破了11亿美元，高达345亿新台币。不止道奇，天使的神尊楚奥特、洋基的怪力男斯坦顿、哈普与费城人都签下超过3亿美元的肥约，总和达300亿新台币。那么问题就来了，咱们台湾职棒不以赚钱为考量，多是以社会责任为己任，每个球团一年会亏1亿左右，那为什么大联盟球队这么有钱，台湾职棒却年年亏钱呢？说到大联盟最有钱的球队，很多人的印象应该停留在邪恶帝国纽约洋基队。2016年到2007年，台湾之光王建民连续两年在洋基投出了19胜，当年洋基的一到九棒连早餐店阿姨都背得出来，俗称早餐店打线。之所以会被称为邪恶帝国，顾名思义，洋基财大气粗，撒钱不眨眼。在2002年到2013年间，与 ERA、基特、Teixeira、沙胖、松井秀喜等分别签下了巨型合约，每季的团队薪资都称霸联盟，被世仇红袜队称为邪恶帝国。2008年，一间专利蟑螂公司打算把邪恶帝国注册为自己的商标，想打着邪恶帝国名号贩卖这家公司的产品。但随后洋基的律师提供了大量的资料，在法庭上说自己才是正统的邪恶帝国，最后法院判决了洋基胜诉，至此洋基成为了法院认证的邪恶帝国。因此大家一定很好奇，洋基背后的母企业是干嘛的，到底多有钱才能这样子疯狂氪金呢？与台湾日本不同，美国的职业运动队伍是不冠名的，不像日本的读卖巨人、欧力士、蒙牛，台湾的中信兄弟、统一狮等。原因很简单，因为人家球队本身就是一个品牌，自己就会赚钱，不需要母企业的挹注。且美国是真正的属地主义，强调在地连结，营造属地的认同感，所以即使这几年蛮多球队换过老板，但从队名上根本看不出来。洋基的老板是史坦布瑞纳家族，从船运业起家，主要从事五大湖的湖运业务，运送谷物、煤炭、铁矿石等，确实是蛮有钱的。在1973年买下洋基队并营运至今，但今天的洋基队已经不仅是史坦布瑞纳家族的一个资产，而是他们旗下的一间有限公司的子公司，由洋基全球事业所拥有。洋基全球事业不仅有纽约洋基队，还有许多商业务，包含体育频道 ES Network、 洋基的主场洋基体育馆、负责体育场馆业务的传奇酒店，还有纽约足球俱乐部意甲 AC 米兰的部分股份。所以简单说，洋基全球事业底下拥有三支球队、一间媒体公司、一座球场与一间体育场馆业务公司，上下游的整合能力非常的强。我们再看2023年的统计数据，洋基的球队价值达71亿美金，总收入 6.57 亿美元，球员薪资 2.62 亿美元，球员的薪水约占整体收入的 40%。 且洋基当年还有1600万美元的净利，虽然不多，但至少不用母公司掏钱出来玩。而市值第二名的是洛杉矶道奇队，达48亿美金，由古根汉棒球管理集团拥有。他们在2012年以创纪录的 21.5 亿美元买下了道奇，此后挤下了邪恶帝国洋基，成为新的邪恶帝国，团队薪资屡破新高，包含今年网罗了大谷翔平等骚操作，成为大联盟的新的反派角色。古根棒球管理集团的母公司是古根汉合伙公司，虽然老板都是同一人，但道奇是完全独立的事业体。2023年道奇自己就赚了 5.8 亿美元，球员薪资是 2.69 亿，同样不用跟老妈子拿钱，还有1400万美元的盈余。之所以道奇可以成为新的邪恶帝国，也是他们家底厚。古根汉合伙公司是一家全球性的投资与财务顾问公司，管理超过3250亿美元的资产，除了道奇队，还是英超切尔西的老板之一。另外排名第三的波士顿红袜，第四的芝加哥小熊，第五的洛杉矶巨人等，可就赚得多了，分别赚进了7200万、5700万、7500万美元，算是很会赚钱的企业了。但大联盟球队也不是稳赚不赔，2023年共有10支球队亏损，占了所有球队的三分之一。
但亏损不代表他们穷，如市值第六的纽约大都会，亏损了高达 1.38 亿美元。但这些钱对大都会的老板，身价200亿的史蒂文·科恩来说，只是零钱而已。科恩是华尔街的对冲基金之王，名声不太好，曾因为内线交易被罚了18亿美元。他在2020年底以24亿美元的天价买下纽约大都会队，是大联盟最有钱的老板，第二三四名加起来都还没有他多，让其他的老板看起来特别的穷。之所以会亏钱，是因为科恩是大客长，豪迈补强从不手软，花钱买一堆明星球员，加上豪华税，团队薪资屡破4�4亿美元。但也确实成了六年后，大都会拿到101胜，再次打进季后赛。不过在外卡战落败，提前放寒假，科恩又在季后大动作补强。与大都会一样赔钱的还有另外九队，如圣地亚哥教士队是小市场球队，但团队的薪资仅次于大都会与洋基，所以也赔了5300万美元。但这些亏损都无伤大雅，因为球队的市值每年都会成长。如大都会老板在2020年底买球队花了24亿，但今天大都会的市值已经来到了29亿，等于他现在卖掉可以净赚4亿，而道奇当初买了 21.5 亿美元，现在可值48亿，赔个几千万根本就是毛毛雨。2023年赛季，大都会光缴豪华税就缴了1亿美金，结果只拿到分区第四名，成为众人的笑柄。但科恩有的是钱，今年还是继续当盘子到屋抢人，加上奢侈税，团队薪资会来到 4.67 亿美元的天文数字，将打破大联盟的历史记录，让人体会到什么叫做有钱就任性。而2023年最赚钱的球队则是西雅图水手队，上季暌违20年再次打进季后赛，大赚8600万美元。此外，一些小市场球队如这几年进入重建期持续摆烂的卤主奥克兰运动家队，去年也赚了2900万美元，是新邪恶帝国道奇的两倍。所以总结来说，美国职棒大联盟是非常赚钱的产业，球队本身就可以自给自足，不用跟母公司拿钱，即使亏损了也对球队的整体财务影响不大。另外，有些老板是真的非常有钱，亏个几千万也无伤大雅。那么问题就来了，大联盟球队是靠什么赚钱？为什么可以赚到七八千万呢？大联盟球队的收入来源主要分为两类，第一项是全国性的联盟收入，包含全国性的电视转播权利金、官方授权商品、MLB TV 等收入，都会集中后均分给32支球队。不论你是人气球队还是小市场球队，如每年的 FOX、ESPN 等转播商，要付给大联盟 17.6 亿美元，每队可以分到约6000万。而官方授权的桌面商品也要均分，如道奇卖了一件大谷翔平的球衣，售价34美元，但道奇只能拿1元，所以不要再说道奇卖球衣有多赚了。但大联盟的市场是全世界，转播权、球衣等桌面商品，台湾、日本人也会买，所以算下来收入相当可观。2023年，联盟赚进了103亿美元，约3200亿台币，可见大联盟是一项超级赚钱的运动。第二类是地方性收入，主要有门票、企业赞助、地方转播费以及球场的食物、停车费等。其中门票是球队的主要收入来源，如道奇去年有81场主场比赛，平均入场47371人，平均票价为209美元，等于道奇光是去年的门票收入就接近8亿2000万美元。一些大市场的球队如纽约洋基、旧金山巨人、波士顿红袜、芝加哥小熊等，进场人数多，加上票价不便宜，票房收入都不错。但前面说的摆烂仔、小市场球队奥克兰运动家是全联盟进场人数最少的球队，平均每场只有10276人，平均票价更只有30美元，全年票房收入约为2500万美元。另外，地方电视的转播费对于大市场球队来说也是个金鸡母，如道奇每年高达 3.34 亿美元，光地方的转播费就足以负担球员的薪资。洋基也有 1.9 亿美元，而小市场球队就5000万上下，如奥克兰运动家仅有4760万美元。你可能觉得奇怪，这两项收入运动家只是道奇的零头，为啥运动家可以赚得比道奇还要多？那是因为大联盟吃的是大锅饭，不但全国性的联盟收入要均分，就连地方性的收入也要拿出 48% 上缴大联盟，再均分给所有的球队。这导致大联盟有许多躺平球队，
平常简朴打球，不签明星球员，也不提升场馆，靠着吃大锅饭，每年依然有不错利润。2023年运动家的球员薪水全部只有5800万美元，比大都会强投靴子和韦兰德的薪水加起来还要少，也创下了50胜112败的超烂战绩。而球迷是十分不爽老板的各种摆烂行为，今年赛季不断在全网高喊卖掉球队，因为血淋淋的例子就在眼前，同样是加州的小市场球队圣地亚哥教士队，2023年就亏损了5300万美元。因为教士队为了维持球队的竞争力，花大钱补强，即使有大联盟的劫富济贫，仍然填不了这个坑。球队的经营方针与老板的心态有关，教士老板彼得塞德勒非常认真经营球队，为了取得更好的成绩，不惜花费巨资签下优秀的球员，因此得到球迷与球员的爱戴，让教士平均入场人数突破4万人，是联盟排名第三。但好人不长命，63岁的塞德勒不幸于去年底过世，球迷与球员都相当的难过。教士的球员达比修还在 X 上发文悼念这位好老板。反观运动家的老板约翰费雪，他的身价约24亿美元，在大联盟算是中上有钱的老板。费雪的财富来源来自于他是服饰品牌 Gap 创办人的儿子，继承了不少财产，他自己又是房地产大亨，并拥有许多职业球队。2005年，他以 1.8 亿美元买下运动家后，随着球队的价值水涨船高，这18年来他足足赚了10个亿。但他却是运动界有名的抠门老板，他与台湾某老板相似，盖球场精打细算，不是要市府资助，就是要顺带开发周边的房地产，盖饭店、盖百货公司等，一切都是为了赚钱，搞得跟历任奥克兰市长关系都不好，也惹得球迷球员天怒人怨。对比教士的老板受人尊敬，运动家王牌救援投手梅伊在去年季后无预警的宣告退休，并怒喷老板，要他赶快卖掉球队，与同是加州球队的教士形成强烈对比。运动家的行为违背了联盟共享利润的初衷，共享利润是为了让小场球队可以拿这些钱去补强、提升竞争力，或是改善球场，不至于和豪门球队差距过大，结果现在却被拿来赚钱，无助于提升联盟的环境，让许多认真经营的老板对这一项制度都相当不爽。那为什么同样是棒球，美国大联盟可以赚到翻过去，光是一个地方转播就足以负担团队的薪资，而贵为台湾国球的棒球，咱们的中华职棒会赔钱呢？大联盟还要与美式足球、NBA、冰球、足球等竞争，棒球可是台湾唯二的职业运动呢。简单说，就市场太小与参与度不同罢了。中华职棒2023年平均进场人数仅6000人，这还是近10年新高了。参与的人数少，就直接影响到票房、转播权利金与赞助，没钱就没办法提升球场的硬体，导致台湾很多球场比美国大学球场还要烂，也留不住好球员。有人可能会说，台湾人口太少，就市场太小的问题，且人口不是大问题，台湾2300万人口不算少了，且都集中在都市，美国加州圣地亚哥人口仅130万人，跟彰化差不多，但圣地亚哥教士队场均有4万人入场，每道人口破200万的双北、台中、高雄场均只有6000人吧。荷兰、比利时、葡萄牙、丹麦以及克罗埃西亚等欧洲国家，这些国家人口都少于台湾，但他们都有职业足球联赛，进场人数都比中华职棒多，且水准都不错。人口400万人的克罗埃西亚还是上一届世界杯的季军，1000万人口的葡萄牙则出了一个 C 罗，因此人口并不是球迷少的原因，最大的原因还是参与度。美国是一个尚武的民族，美国在独立前就有民兵组织，以对抗原住民或是英国的殖民政府。1775年美国革命战争爆发，这些民兵迅速动员，参与了大小战役，最终独立成功，建立了属于自己的国家。独立建国后又前仆后继地往大西部拓荒，逐渐形塑今天美国的尚武精神。过去的大西部打打杀杀、刀头舔血的日子过去了，但运动是人类对抗的本性，也是尚武精神的延伸，因此体育成为了美式教育的核心，体育活动无所不在，受到各年龄和不同背景的美国人广泛的参与和支持。如美国统治阶级，从总统、大法官、企业老板到大学教授、媒体大亨、律师等，
你会发现他们都有体育背景且热衷运动。如果不禁风不喜欢运动的人会被当成怪人，更不可能成为领导者。美国人认为体育运动不只强身健体，也能培养团队合作、领导能力和个人的责任感。校园的风云人物往往是为校争光的校队明星，而不是只会读书的学霸。美国历任总统都是运动健将，如福特曾是密歇根大学美式足球的明星球员，卡特是海军学院的划船高手，奥巴马是篮球校队，川普是棒球校队的队长，能投出130公里的速球，而小布希则是啦啦队的队长。别以为啦啦队听起来很弱，但这里的啦啦队不是你想的那一种，而是要抛接的、跳 YMCA 的那一种，难度很高且受人尊敬。美国爸妈会在孩子两三岁时培养他们的运动兴趣，如篮球、足球、棒球等，无论是在学校还是社区，体育都受到高度的重视。美国地大物博的联邦制国家，每个地区都有独特的文化和历史，体育文化则促进了属地认同感的形成。当地的体育队伍，不论学校校队还是小联盟、大联盟、 NBA 等，往往被视为城市的象征，给了人们归属感，让他们更热于支持职业或是业余运动赛事。人们喜欢看比赛，让球队有门票收入，有高额的转播金，就可以花钱提升软硬体，所以大联盟的球场真的是用叹为观止形容，形成一个正向的循环。反观华人在两到三岁时是在背唐诗、学珠心算或是各种室内的才艺，国小就戴眼镜，跟万般皆下品唯有读书高的观念有关，读书才能出人头地发大财，十足的功利主义。其实中国在汉唐时期还是尚武的，礼拜还会佩剑呢，结果被宋朝一搞，没了军事传统，变成好男不当兵，好铁不打钉。且中国专制王朝不喜欢太过突出的个人主义，你这么爱表现是不是想夺权啊？惧怕不是军队不能打仗，而是怕军队造反，所以重文轻武下，宋朝之后两度被异族殖民，近现代变成了东亚病夫。反映在成平时期，让华人非常不重视体育，台湾学生上了高中还要爸妈接送，讲到体育就好像是会荒废学业一样，生怕小朋友打个球课业会一落千丈。不喜欢运动，自然不太会关注赛事，更不会买票进场，让台湾进场球迷的数量远输美国或是日本，收视率还输给重播 N 次的乌龙派出所，华是一个哆啦 A 梦，那么转播金也就提高不了，少了票房与转播金，让台湾留不住好球员，比赛的精彩度大打折扣，也没办法翻修球场，无法提供舒适的观赛环境，导致棒球在台湾很难赚到钱。在台湾，玩职棒必须先准备10亿的投期款，每年还得再亏1亿。如果以赚钱的角度来看，这10亿放银行的定存都比玩职棒还要赚。所以在台湾经营职棒，母企业一定要财力雄厚，以社会责任为己任。2019年底，来自日本的乐天集团入主中华职棒，同时在日本、台湾都拥有职业队伍的乐天集团，也不止发展职棒，还传承了日本20年的纯网银经验，在台湾成立了乐天国际银行，虽然没有实体分行，但只要手机与网络，就可以轻松的进行转账、查询余额以及支付账单等金融活动。像设定约定转账，实体银行会要你抽号码牌、临柜申请，但乐天国际银行全部线上，到时候转账自己来，真的是超级方便。现在提供了超多的优惠，尤其手机开户最快只要10分钟，在3月31号前，只要新开乐天账户，存1到7万，即可享7天年息 7%， 满7天就可以领利息咯。新开户都可以参加，接着乐天国际银行继续加码，还可以参加7天起年利率 1.6% 的优惠定存，一样是满7天就可以领息，支持周周续存，你想存1万元到300万都可以哦，只要钱钱没有领出去，就可以继续享有 1.6% 的存款优惠。而且当月使用乐天账户的行动支付比5次，再转钱到乐天的账户，下个月就可以把前个月新增月平均活储存款的一半存进1年期 2.2% 的高利定存，而剩余的存款通通享有 1.35% 的年利率，意思就是说只要前个月存款增加越多，就有机会领越多高利。活动期间到今年的6月30哦，活动详情请参考活动网页。如果你觉得乐天国际银行超高利息很吸引人，那就赶快输入我的推荐码 QCFNNC 开户，在4月10号前登录乐天网页 APP， 你就可以赚到现金200元，我可以赚100元，同时能参加刚刚讲的高利存款活动。现在要用手机马上加入乐天网银吧。